现在我们看到的呢是客户邮来的蔬菜筐子，记住它的样子，咱们一会儿开始清洗看效果。首先呢，把筐子放到咱们这个输送带上，调节好两侧的导向杆，还有上方的压筐杆。现在我们看到了喷淋头上下左右四面无死角清洗。咱们这个洗筐机分为3段清洗，第一段呢是热碱水清洗，去掉表面的大部分的油污；第2段是采用热水清洗；第3段呢是采用净水清洗。筐子在里边输送的过程当中洗得更干净。整机采用304不锈钢制作，然后咱们这个减速机这个黑色旋钮可以调节洗筐机的输送的速度快慢。接下来咱们看一下这个筐子的干净程度。看看这个效果还比较满意吧？